韩国巴努美白太空舱全身光谱嫩肤机不只是医美等级设备，外观设计时尚，充满科技感，使用起来也非常方便，可以折叠降低使用空间。特别值得一提的是，巴努美白太空舱的光学原理还两次获奖，且产品通过了13种不同的专业认证，搭配完美的人体工学设计，可让消费者放心使用。那我们建议大家是早上20分钟，晚上20分钟，利用不同的这样子的一个光线，比如说这里是红色、蓝色、绿色，以及黄色、紫色，黄色、橘色跟紫色，你可以看到不同的光线，可以带给大家你的皮肤不同的这样子的一个调养。此外，巴努美白太空舱还方便消费者在家就可以通过照光帮助补充钙质，且巴努美白太空舱还可以选择产生6种不同光线，带给爱美人士不同的肌肤调养。当然它不是只有脸上可以来做使用，它包括了像脸部啊以及脖纹都可以来做使用。当然在使用上半身的时候，记得用上我们附给你的眼罩，以及背部以及脚都可以。韩国巴努美白太空舱透过不同颜色的光来帮助皮肤调养，且适用于不同年龄段的各类人群。观众查询更多详情，请上东森特卖会官网。东森新闻团队洛杉矶报道。